个蛋黄，1勺蒸熟的苹果，2勺高甜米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像这样粘在筷子上不掉落就可以。手套抹油，取1块米粉团成宝宝容易抓握的大小，水开上锅蒸10分钟焖2分钟，软软糯糯自带香甜，1米就化了也特别好消化，没养宝宝也能吃哦。原来真的还有好多人不知道，孩子内热缺的不是水，而是精液。分享一个我家常煮的补精液的一个大米汤，就是咱们厨房里的大米，我一般还会加点小米。少量米多多的水给它煮开化，放凉，给它装到杯子里，就可以给宝宝喝了。其实精液就像身体里的水，当身体里有内热，他身体里的精液就会蒸腾变少。总是内热的孩子，喝再多的水也不解渴，这个时候给孩子补足精液，这个小脏小腑啊才能够运转起来。原来真的有这么多妈妈不知道。根据《黄帝内经》做辅食之补色对五季，春天要多给宝宝吃绿色食物，多给宝宝吃发酵面食，也更容易消化和吸收。这个苹果菠菜发糕吃起来蓬松暄软，也没有菠菜的怪味，全程不用揉面，只需要筷子搅一搅。做法超简单，菠菜叶焯水去草酸，放入辅食机，加半个苹果，一点点水，辅食机打成汁，碗中倒100克菠菜汁，1个鸡蛋，1到2颗酵母，搅拌均匀，加150克面粉，给它搅拌成有阻力的状态，发酵至2倍大。发酵好的面团给它搅拌排气，蒸碗刷油，挤入糊糊8分满，放点红枣碎、黑芝麻，放入蒸屉，让它再变大一些，然后冷水上锅，水开转小火蒸15分钟，焖1分钟就完成了。我手中的血为你复原，给你看日升月浅，给你看沧海变迁，给你自由一言，不下回的诗篇，给你跟着《黄帝内经》做辅食之发酵面食，对宝宝来说，经过发酵的食物更容易消化和吸收。黄色食物也是脾胃最喜欢的。这个南瓜发糕吃起来蓬松暄软，一口下去带着桂花的清香。做起来呢也非常简单，100克南瓜上锅蒸熟，趁热压成泥，加100克低筋面粉。1克酵母，120毫升清水，搅拌成有阻力的状态，盖上盖子，醒发至1倍大。醒发好的面团搅拌排气，炉具刷点宝宝热炒油，把糊糊挤进来8分满，撒点干桂花增香，放入蒸屉，醒发10分钟。像这样体积变大，咱们盖上盖子，冷水上锅，水开计时，蒸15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发糕又软又香，没有哪个宝宝会拒绝。宝宝即使大便干、拉臭臭费劲，多喝这碗汤。半个雪梨，小块胡萝卜，5块山药，3颗大红枣，加入滚滚长江水，咕噜咕噜煮15分钟。小宝宝睡觉来回翻滚，不爱吃饭都可以试试这个消食汤。加鸡蛋不加糖，做8个月宝宝就能吃的胡萝卜土豆饼，软软糯糯的，小宝宝可喜欢吃了。土豆胡萝卜上锅蒸熟，蒸熟后压成泥，加30克低筋面粉，揉成面团，取一小块整理成饼状，放入锅中，煎至2面金黄熟透即可。自带胡萝卜的清甜，宝宝很喜欢。根据《黄帝内经》做辅食之春生夏长，春天是宝宝生长发育的黄金期，用应季的菠菜做成这样的菠菜小鱼面，不仅简单，宝宝还很喜欢吃。菠菜焯水去草酸，焯好水的菠菜30克，再加50克低筋面粉，用宝宝的辅食机搅打几秒钟，就变成一个面团了。稍微揉一下就光滑了。起锅烧油，炒1个鸡蛋碎，盛出备用。再重新加一点辅食油，倒入番茄碎炒出沙，之后加入鸡蛋翻拌均匀，咱们的卤汁就做好了。
锅里水开，减入小鱼面。剪面团的时候，给它尽量压薄一些，等面团飘起来，再煮3分钟就好了。盛出装入碗里，再加上面卤汁，面条就做好了，味道超级好吃哦！快给宝宝试试吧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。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眨眼的小太阳。乌云还挺大大。我就是那个每天教大家做辅食的小团子妈妈，7个月宝宝就能吃的奶香红薯慕斯，绵软细腻，奶香味十足，没牙的宝宝也能吃哦。红薯去皮切片，上锅蒸熟。取40克红薯，1个蛋黄，30毫升配方奶，辅食机充分搅打细腻，打成这样的酸奶状，倒入蒸碗中，盖上盖子，打开排气阀，水开上锅蒸15分钟，再焖3分钟就完成啦。做辅食汁，无果为助，香蕉性状是偏寒的，蒸熟给宝宝吃，既能噗噗顺畅，对小肚肚也很友好。取一根香蕉，掰成小段放在碗里，加一点红枣进来，中和一下香蕉的凉，放在锅里蒸15分钟就完成了。像这样蒸过之后，既可以起到噗噗顺畅的作用，也对肚子非常友好喽。手中字写回你的愿，陪你看日升月浅，陪你看沧海变迁，陪你一字又一眼，无限回的诗篇，陪你讲情节。最近跟风给宝宝吃了几天蒸苹果后，这真的是化鸡时的神器。起劲的苹果不削皮，给它切块，去籽去心，装入碗中，加2颗红枣，小半碗温水，水开上锅蒸20分钟就可以了。宝宝即使胃口不好的都可以试试，酸甜开胃。喝完汁水再吃果肉，蒸熟的果肉软软糯糯，没牙宝宝也能吃。跟着《黄帝内经》做辅食汁，发酵面食。对宝宝来说，经过发酵的面食更好消化和吸收，黄色食物也是脾胃特别喜欢的，吃起来蓬松暄软，做起来也很简单。洗干净的黄小米，先煮个10分钟，再把米粒捞出来放凉。150克南瓜切片，上锅蒸熟，压成泥。晾凉之后，加3克酵母，50克黄小米，少许红枣碎，300克面粉。先拌成絮状，如果干了再加点米汤，下手揉成面团，盖上保鲜膜，发酵至2倍大。醒发好的面团会有很多蜂窝状的气泡，案板上撒面粉，把面团多揉一会，揉至光滑，再擀成长方形的面片，从一端紧紧地卷起来，收口处捏紧，整理平整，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稍微给它整理一下，咱们的生胚就做好了。放入蒸屉，再次醒发半小时左右，一按它会轻轻回弹。这个时候咱们冷水上锅，水开计时蒸15分钟，焖2分钟就完成了。
跟着《黄帝内经》做辅食之，五谷为养。黑色食物对宝宝的先天之本是很友好的，而且钙含量非常丰富。做成这个黑芝麻牛角包，蓬松暄软，宝宝更好消化和吸收。20克黑芝麻用辅食机打碎，到碗里备用。再加200克面粉，2克酵母，110毫升清水，搅拌成絮状，再揉成面团，给它静置10分钟更好。静置好移到揉面垫上，多揉一会，给它揉至光滑。再擀成硬币厚的长方形面片，去掉4边不规则形状，用刮板给它切成三角形，从宽的位置给它紧紧的卷起来，就变成了一个牛角的形状。取一小块面团放水里，等它飘上来就好了。发酵好的面团一按它会回弹，冷水上锅，水开计时蒸12分钟，焖1分钟就做好了，超级松软，宝宝可喜欢吃了。澎湖湾白浪沙滩，没有月亮追斜阳，西天海蓝蓝，坐在冷墙的矮墙上，一点别怀想，也是缓缓的沙滩上，有着热烈的对话。澎湖湾白浪沙滩。跟着《黄帝内经》做辅食之，五色养五脏，黑色食物主水入肾，对宝宝的先天之本是很好的，而且钙含量非常丰富。做成这样的黑芝麻鸡蛋卷，不光好吃，营养还很高。15克熟的黑芝麻用辅食机打碎，倒到一个大碗里，加1颗鸡蛋，80毫升奶，30克低筋面粉，给它搅拌至这种无颗粒的状态。锅里刷油，舀入1勺糊糊，给它摊均匀，小火煎至一面凝固后翻面，特别好熟。趁热给它卷起来，奶香黑芝麻卷就做好了，快给宝宝试试吧。3分钟就能搞定的营养早餐，香蕉鸡蛋饼，外皮焦脆，里面嫩滑，一口爆浆，宝宝好喜欢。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100毫升牛奶，40克低筋面粉，搅拌至无颗粒。香蕉切成薄薄的厚片，放入刷油锅中，倒入鸡蛋液，盖焖至底部定型凝固，翻面煎熟即可。快给宝宝试试吧。